旭日常被誉作新生的希望，即便知晓日的升落无终无尽，人们仍会怀揣着对光芒的期待步入夜晚。所以，当时间的刻度被逆于长影，便更需有人背起光芒，在黑夜里行走，从最初走到最终，一直走到太阳再度升起。你说，当他站在那个终点回望，会看到什么呢？原本无可跨越的潮汐带出现了波动，稳住航向，全速前进。这是我们突入星系内部唯一的机会啊！但奈赫拉大人能不能撑到？哦，娜娜，她在做什么？又是这个梦。有人给我留言了，是谁呢？公主殿下，纳赫拉大人刚刚短暂恢复了意识。我原本想喊你一块儿见他，谁知道你累得连房门都没关，就这么趴在桌子上睡着了。把你搬到床上可不容易呢，所以你一定要做个好梦哦。就算这场梦稍微有一点不遂心意也没关系，至少现实在逐渐向好嘛。你都不知道，纳赫拉大人醒来第一件事就是找东西吃。虽然他刚吃掉一块小蛋糕就又倒头睡过去了。今天是突破潮汐带后的第10天，10天前发生的事，无论再怎么想都无法改变。我们还是该朝前看，朝着我们选定的那颗星球看，对吧？明明一起航行了这么久，艾尔西学姐还是总把我看作需要被她照顾的学妹。不过，这的确是这些天以来发生的第2件好事。至于第1件，正如大家观测到的那样，在突破潮汐带后，我们抵达了迄今为止唯一一个宁静的星系。如果这件好事不是以娜娜几乎耗尽命力为代价，就更好了。去观景室看看吧。总觉得有谁在看着我。利托斯特！抱歉，我似乎吓到你了。不要紧，刚刚算是我自己吓自己了。对了，娜娜刚醒来那会儿，你有和她说上话吗？她状态如何？她委托我把所有吃的都拿过来，如果没有，就现炒2个菜。可当我把菜端出来的时候，她却一边说着1块蛋糕已经让她很满足了，一边安详地闭上了眼睛。那菜呢？我刚吃完。真是的，娜娜和利托斯特总是会闹出这样的事。不过，就像艾尔西学姐说的那样，无论梦里发生了什么，至少现实在逐渐向好，一如此刻。从离开拉卡达起，我们就将从头再来的机会丢进了茫茫星空。
如果是命运带我们抵达了这个星系，我们究竟能做到什么程度呢？据文斯判断，距离我们最近的行星具有这个星系中最健全，也是最具生存希望的生态圈，而它最大的卫星正在闪烁，那既像呼唤，也像是在告诉我们，它守护的行星存在可能，让我们活下去的可能，让我们拥有明天的可能。不知道这颗星球是否已经拥有了自己的居民，如果有，希望他们愿意接纳我们这群不速之客。要是能慢慢喜欢上我们，那就更好了。假如还没有任何生命诞生于此，那我们会将它视作新的家园，永远的好好的守护它。我相信这颗星球会如拉卡达神话里的伏地洛那般庇佑每一个人，我甚至期盼它能允许我们这样向它打招呼。不知不觉，我们已经走完了一段令人不舍的旅程，时间过得比预想中还要快。幸运的是，在洛星的建设十分顺利，真希望那里是一片丰饶的土地啊！或许再过上几年，我们就可以去到那里，继续用拉卡达的科技筑起一座城市。那座城市有商业繁荣的街区，风景宜人的小镇，能够静心思考的图书馆，还会经常举办能够吊起市民热情的活动。在我们的努力下，居住于此的每个人都能开开心心的度过每一天。我们一定可以做到。公主殿下，快来这里！来了来了！公主殿下，生态改造器在进行升级之后，能持续运转的时间更久了。按原计划，我1个星期前就应该给它更换部件呢。这么说，威尔先前构想的生态穹顶核心很快就要提上日程了吗？生态穹顶核心要维系的毕竟是一座城市的生态，不说工期，只看建造它需要消耗的资源就不简单。短时间内，还是先囤积足够数量的生态改造器，以备不时之需比较好。哦，是这样啊。这是什么香味？啊，油炸缤纷小莓软糖果，青煮巴叶配红薯豆糕，黄金布灵布灵果冻，还有咩咩。打住！在您说出那个我无论如何都重复不来的名字前，先帮我拿一下金矿素盐巴。米娅不是说这种盐巴一点都不符合你的味觉审美吗？审美是审美，生活是生活。哦，您又是为了听我说这句话故意提一嘴。要不是它能消除我们遇到的各种奇幻反应，我们才不会吃呢。都是您吃的大快朵颐，轮到我们自己咽时，才会觉得多几分甜味。您呀，总是这么擅长苦中作乐。哎呀，苦中作乐，其乐无穷。说起来，守望者好像在营地外大概1天路程的地方，发现了此前没有记录过的植物。公主殿下好不容易休息一回，不会又想着往外跑吧？那就是我休息的方式呀。明天你要不要和我一起去？明天啊，明天刚好轮到我负责执行营地维护任务哎。没关系啦，我自己去也行。怎么只有真？艾尔西学姐呢？她呀，这几天睡得不太好，总是在担心远行队的情况。远行队能有什么事儿啊？大家出发前都带上了咱们最尖端的武备，连弗里兹爷爷都跟着去了。要是他们出事儿，咱们还能在这里好好说话？弗里兹爷爷也去了吗？对啊，弗里兹爷爷、夏佐修、卡洛塔、库拉都去了。你瞧，多么专业的队伍啊！也是。
与其担心这个，还不如想想1周后的着陆纪念日要围绕什么主题展开。哎，这次刚好轮到我负责策划，可好点子都在前几次的纪念日里被其他人用过了。要不要试着根据我们在这里度过的年份数展开，以那个特定的数字构想所有的活动？比如，你以为这个点子其他人没有用过？看来公主殿下确实该多出来走走，少闷在无算匣里捣鼓那些玄乎的东西了。营地很安全，随意些也不要紧，你说对不对，小家伙？你是？咱们都把他接过来一起生活了这么久，怎么小家伙长大了一点您就认不出来了？哈，你说的对，我确实应该多出来走走，不然怎么连你都认不出来了呢？山，你这个怜新弃旧的小家伙，公主殿下待在无算匣的日子里，我才是跟你相处最久的人吧？怎么今天一见着公主殿下就贴上去了？我还没来得及同步公主殿下暂时离开无算匣的事呢，你又是从哪里知道？还像个影子似的从他背后钻出来的？喂的，新那迪亚，不一样。味道？哦，这么说我就完全理解了。不管多么喜欢和好朋友在一起玩，妈妈永远是你心里第一位的存在。你都理解了什么呀？可小家伙确实是您第一个发现，也是您把他救下的，其他人可没这个能耐呢。话虽如此，也不能让伤随便喊我妈妈。哎呀，伤这么喜欢我，我当然很开心。不过，你的名字是大家一起起的，一定要说的话，真也算你的妈妈。哈，公主殿下又在耍赖了。哼，谁叫你先开了那样的玩笑？所以，伤找公主殿下有什么事儿吗？带了这个，我的拓行手记。我也有一段时间没见娜娜了，不知道她现在恢复的如何。一个人的状态最先反映在他的胃口上。您都不知道，有时我真担心纳赫拉大人会不会把伤当成果冻之类的零食一口吞了。虽然我也很好奇伤是什么味道的呢。哈，再这样吓他，有人就要成为他心里的坏妈妈了。哪有？伤这么乖，怎么会不喜欢我呢？顶多是在你我同时出现的场合下，选择待在我的怀里而已。好像有人在心里暗自得意了。总之，为了杜绝娜娜误食白色果冻事件发生，我觉得我有必要好好叮嘱她一下。伤，你知道她在哪儿吗？这边。这是心跳个不停，这种不安感是裂痕的缘故吗？无法闭合，之后找机会问问大家吧。一鼓作气，出发！附近有波幻能反应，要小心哦。好久不见，娜娜，能在这里见到娜娜真稀奇，我还以为你会窝在床上，
非得我拽走你的被子才舍得从床上下来呢。那种没精神的样子，只会让大家担心。啊？你看，大家已环绕星洲建立起一片营地，不时向外探索。虽然拓行的进度比计划慢上一些，但平平安安就是头等的好运气。而且，我本来也已经从命理受损带来的创痛中恢复得差不多了。这可不像娜娜会说出来的话呀！你今天不会又乱吃了什么吧？怎么会？龙从不乱吃东西。啊，娜娜，你有在营地附近看见过一道发光的紫色裂隙吗？没有。既然没有，你能陪我再去看看吗？它会发光哦。发不发光，有什么区别吗？面对发光的东西，娜娜不可能是这种反应。你究竟是？我们也要同他们一样死去吗？一个6星年过去，唯有仇命有所成，方能战胜无尽。风景不错。多给我点耐心吧，我亲爱的朋友们，你们这次可是惊动了神明。在重新和寻梦者取得联系之前，我们实在没办法做到像你一样有耐心。克拉丽，要不然我们两个再试一次强行接入系统。虽然现在连爱婴都搞不定，也对，没准是他太学院派了。有时候机器多重启几次，多重连几回，甚至多踹几脚也都能好。我不介意多来几回。我不建议你们再贸然冲进操作舱里冒险。愚公，很遗憾，经过观察与测试，我和特斯拉博士一致认为，地球人无法从外部登入系统，已成定局。于斯，根据刚刚的身体检查报告来看，你们现在要做的就是好好休息，为之后的重联做好准备。之后的重联？作为火星探索小队的先锋，在你们二人抱有强烈信念且发挥出色的情况下，作为前辈的我们不会不讲情理地干涉你们想要拯救朋友的行动。太好了！不过，有关于火星量子计算机的事态正在逐渐扩大化，现在还是让我们再梳理一遍系统失控的经过吧。让我想想，该从哪里说起好呢？你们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无法观测到系统内部的？当然是直到克拉丽差点被纳赫拉打中。给我等等，你怎么一上来就又说到这么让人不好意思听的细节啊？细一点，对大家都好。希儿前辈说的对，更细一点说，那个无法观测到系统内部状况的瞬间，应该与蕾耶拉直接操控了纳赫拉的身体，想置我于死地的时刻同步。我慢了一步，多亏寻梦者相助，不然克拉丽就真要硬接下那一击了。希纳迪亚的出现，在你们的计划之中吗？不，我们都很意外。我想，通过某种手段，希娜知晓了我们掌握的信息，在我们进行训练时，也在同步准备着她自己要去做的事。但直接接触蕾耶拉的变数，终究还是太多。她也许是不希望我们担心，才没有直言。希娜的出现，确实逆转了战局，一小会儿。恐怕她自己也没想到，乖巧可爱的小蕾耶拉长大后，竟然能叛逆到连她的话也听不进去。在察觉到这件事后，寻梦者立刻逆转了梦的流向，将蕾耶拉卷入了因她自身而起的时间漩涡。可惜那样的牵制只持续了数秒，蕾耶拉就夺取了回溯梦的主导权，试图把在场所有人拖入其中。如果当时我们也被卷入回溯梦的漩涡里，后果不堪设想。是纳赫拉救了我们，为了摆脱蕾耶拉的掌控，助我们完成对她的反击，纳赫拉宁愿燃烧自己最后的命力。即便希娜修复了她的损伤，经由先前的一战，
他也已经十分虚弱，可他还是勉力在自己的巢穴里撕出一道供我们脱身的出口。至于他自己，阿英，你说系统里的地风人不会有事吧？我很担心。根据之前的情况来看，只要寻梦者的意识尚在，他们的存在就不会被系统的规则重置。但在雷耶拉介入之后，规则是否还是那个规则，也仍未可知。和你一样，我希望系统内部的事态还没有恶化到那种程度，可月球正在发生的变化，却又让我不得不做出最坏的预期。大家集合的路上，应该都看见了散布于月表之上的时空裂隙，而牙医和 Bronia 是最先对这些时空裂隙展开调查并尝试修补的人。结论是，这些时空裂隙与曾在地风出现的侵蚀裂隙结构一致。虽然现阶段只要不主动靠近时空裂隙就不会有危险，但随着时间的推移，它们肯定会逐渐扩大，到时候会不会有什么奇怪的东西冒出来，就难说了。雷耶拉真的能同时做到这么多事情吗？一边跟寻梦者争夺回溯梦的主导权，一边禁止任何人出入和观察系统，一边还能在月球上制造时空裂隙，干扰我们的行动。用克拉丽平时的话来说，这完全算开挂了吧？开挂是针对玩家而言的，但这家伙可是制作组的人。从科学的角度来说，我对他真正采取的行动有一种猜想。你说说看。克利亚说雷耶拉做了3件事：抢夺控制权、闭锁系统，还有制造时空裂隙。但如果说他其实只想做抢夺控制权这一件事呢？在这之前，整个系统都在雷耶拉的掌控之下，寻梦者是第一个给予他威胁的存在。我们的行动就像突然从驾驶席底下钻出来，给了雷耶拉一拳，然后去抢他手里的方向盘。在这种情况下，我想他不会有余力考虑其他事情。是啊，为了夺回方向盘，雷耶拉或许放弃了某些基础，却能让系统保持稳定运行部件的掌控。无法进入系统，还有月球上出现的时空裂隙，都是系统失控的表现。这种严峻的答案对上了，还真是让人笑不出来。毕竟在漫长的岁月里，这很可能是雷耶拉第一次松开他原本握在手中的某物。我们只见过车辆平稳行驶的样子，很难预想当他失去某个零件时会引发什么问题。车辆的制造商对此有头绪吗？雷耶拉开的是改装车，虽然由我定期维护，但我也不可能对每个他加装上去的小零件都了如指掌。反过来说，如今是由于他本人操作不当，才导致了车辆失控，那我应该可以趁机无责任停止维护了。你这态度，就像是去上班的时候发现公司大门紧闭，就立刻快进到收拾东西，准备回家放假一样。这不对吗？只有合理合法的摸鱼，人们才能借此做自己真正想做的事。一个人想摸鱼的眼神是藏不住的，在你这里，我看不到。你是住在寻梦者系统这个公司里的人，公司是你家，你没办法提着公司跑路。火星量子计算机失控，对你不可能毫无影响。在我们对话间，你的投影发生的许多次不稳定闪烁就是证据。阿杰塔，对摸鱼我自认颇有心得，而你真正想做的事，说不定也能和我共鸣。我就知道吃过加班之苦的人，才最明白那些加了班的人其实都有天生的加班之心。德丽莎主教不愧为我挚友的挚友。是这样的，我知道大家目前急于恢复接入权限，或是开辟另外的接入口，我也正有为此做些什么的打算。地球人现在无法重新接入系统，但我不一样，我本来就来自系统，或许能够绕开认证步骤，直接……不，对我来说，那不算进入，而是回家。阿杰塔博士也在担心家里的人吗？那么，德丽莎主教意下如何？好生硬的转移了话题。不管是为了避免时空裂隙扩大，为了我们留在系统里的伙伴寻梦者，还是为了你自身的安危，我想，我们都是利害一致。
倒不如说，就算你不主动提起，我也准备正式的拜托你。你的确是我们最后的希望，阿杰塔。我们会派人护送你回到修伯利安11号，但那之后的路，就只能拜托你自己走了。话说到这份上，阿杰塔博士也找不到什么优雅的借口悠闲行事了。虽然有点舍不得这里，但我也算知恩图报之人，又怎么忍心看着2位带我走出樊笼的伙伴，落入和我过去一样的境地呢？2位，寻梦者，还有我那生死不明的挚友啊。生死不明，那就是……玩笑话就此打住。既然事情说定，我们现在就出发吧，阿杰塔博士。听他们的描述，希尔小姐是个很温柔的人。不过来到这里之后，见到的都是你雷厉风行的那一面呢。他们指的是？一部分来自你那2位可爱的后辈，另一部分嘛，还是来自我的挚友。阿杰塔博士，这里交给我。末日残子的攻击比往日凶暴许多，像是受到了什么刺激。这点和爱因斯坦博士预测的一样。明智。以此羽翼，度月心生。平常心，平常心。我也是见过大风大浪的人。别担心，我们正要解决这件事的源头呢。希尔队长，我稍微有点紧张，可能是他们的模样和咱们经常打交道的那种不一样，我又总是担心自己在布设封锁装置时操作不当掉进去，这才……我理解你的不安，因为你正在执行的工作危险性并不低。不过普罗米修斯有给大家配发定位器，即便发生了坠海的意外，我也会立刻赶到。作为女武神中对海最为熟悉的人之一，你可以对我抱有这样的信任。我明白了。阿杰塔博士，走这边会更快一些。在此之前，我想稍微占用一些希尔小姐的个人时间。好机会。据我观察，你们在会议上表达的态度，似乎远不及你们实际评判火星量子计算机失控一事时的严肃程度。在和我商量这件事的时候，你们也没有用上过于给我压力的说法。事实上，那场会议开展的原因，10%是为阿杰塔博士，90%是为克拉丽和赫利亚。哦，在与你们3人见面之前，爱因斯坦博士与我们单独召开了一次会议。既然人都到齐，那么我就长话短说了。倘若我与特斯拉的推测无误，在最坏的情况下，透过时空裂隙，数据之海将逐渐淹没月球表面。当然，现阶段这些异变还不足以影响到地球。我对我们的神明也有充足的信心，只是在他沉睡期间，天命希望尽可能减少不稳定因素，这也是我们的职责所在。阿杰塔博士是我们重要的合作对象，我们不该给合作对象额外的压力，也不能显得像是在威胁人家。为了彻底解决火星的危机，我衷心盼望阿杰塔博士接下来的行动可以畅通无阻，一帆风顺，在我计算出的死线来临之前尘埃落定。但凡事总有例外，一旦事情真的步入了无可挽回的境地，我会建议德丽莎主教执行那个一定能够确保地球安然无恙的计划。
往最乐观的角度估计，我们只会失去休伯利安11号。也许它被发射到遥远的星系之后，会有更强大的文明帮火星这辆失控的汽车踩下刹车。只是，作为一个学者，我会感到非常遗憾。作为长辈也是。克拉丽和赫利亚是最早摄入寻梦者系统的女武神，他们会比任何人都要珍视这段冒险中遇见的人们，而我们也都不希望把所谓世界和朋友只能选一个的难题随意抛给他们。这样的问题让大人烦恼就好。真是令人感慨的前后辈关系。阿杰塔博士和你的挚友维塔不也有一种很令人感慨的关系吗？你们像的地方很像，不像的地方有着本质上的差异。出于我对维塔的了解，也出于这本质上的差异，我认为即便向阿杰塔博士说明实际情况也不要紧。只有10%是因为阿杰塔博士在从不让人失望这点上从不让人失望。至于2个小朋友，还是很容易让我们担心的。如果希尔小姐的答案是阿杰塔博士早就是你心中一位相当可靠的朋友了，我说不定会更加欣慰。阿杰塔博士早就是我心中一位相当可靠的朋友了。这一路上，我也是见识到希尔小姐的身手了。难怪你当年可以战胜挚友，看来她对你的赞赏并无夸大。不过，你们当初打起来的原因，她倒是含糊带过了。阿杰塔博士，你怎么看待生命呢？如果你是问学术上的定义，我可以给出好几种不同角度的解释。地球的生命，世界炮的生命，自然存在的生命，为攫取能量而生的生命，在我看来，他们都是同一种生命，而彼时的维塔却赋予了生命相当狭隘的定义。虽然以事后的眼光看，我很难确定那是他的真实想法，还是他为了骗取梭的全能而编造的谎言，但那的确是我们爆发冲突的根源。听起来十分正当合理，想来挚友说的不冤枉。和正当性无关，我们只是做了我们认为正确的事情。而且，如果再来一次，我认为我也还是会做出同样的选择。阿杰塔博士，我只能护送你到这里了。在你进入系统之后，我会负责休伯利安11号外部的安全。这个保证是永久的吗？是尽我所能。能兑现的合同才是好合同。希尔小姐的承诺可比永久更让人开心。那我就把后背交给你了。博士在系统里也请千万小心。我是自愿接下这份工作的，可没道理撂挑子不干。这是善区与善区之间的连结都消失了。只要这行干得够久，总能见识到预想之外的 bug。就算我能够从系统内部恢复地球人的接入权限，或是开辟另外的接入口，他们也不可能找到重新进入最初善区的路。除非谁能给这里来点光，不然我也……是寻梦者还是希纳迪亚？无论如何，那里现在肯定不太平静吧。能供我恢复地球人的接入权限的干预点并不多，再加上一定要使他们重返最初的善区，帮助寻梦者这一条要求，
不就只剩下那个地方了吗？现实与梦的峡间。上次听到这个名字还是在上次，我一直知道它的存在，也一次都没去过，只因为我有个十分不通情达理的雇主。不过，如果不是我亲爱的雇主弄断了善区的连结，我又怎么会落魄到非去不可的地步呢？您知道的，我也是为情势所迫。一个幸运的可能性，至少也平平安安的演算了几万年。从这个善区入手的话，也许会很轻松，前提是别一进去就被什么东西给淹没了。毕竟这么和平的善区，对隐灾的抗性也近乎为零啊。我记得这个节目效果特别多的一集，跟德丽莎第一次进来的地方差不多。走这里算苦中作乐吗？就是有点让人分心。廊丘七树，这个已通关的善区又受到了侵蚀，原理不明，方法不明，对策不明。也许是寻梦者对这里的干预最多，但如果是按照这个逻辑选择破坏对象，可风险总是与机遇共存，这里发生的异变最重，我也就最能够在这里找到当前局面下的突破口。在我顺利抵达峡间开工修复的时候，这些资料会非常有帮助。就当是满足一下我身为学者的私欲吧。先确认一下侵蚀具体发生在什么地方吧。你好，你没有什么问题。你也是暂时不需要阿杰塔博士操心的好人。你好的有点过头了。回籍从业者，在失业的同时被定格了时间，这算幸运吗？和无数个走向毁灭分支的善区对比，肯定是算的。唉，总感觉我经常被人家误解。从这一角度来看，我们还真是完全平等。那是，
是七术。哦，原来如此，这就是这条路线最为暗淡的原因。有关七术的一部分数据直接坏死了。身为这块善区里最强大的一批人，他们的存续也确实足以影响整条小径的亮度。不过，善区坏死不算新鲜事，可只针对特定对象的坏死，这世上的新鲜事已经够多了，再让我见识几件也无妨。在这里也不能直接调用历史数据。也对，刚才在外面已经见过不少所了。怎么了，收藏家女士？要是喝不惯，我可以派人为你准备其他的品类。庄园里的储备虽然比不上魔湖那么丰富，也足以满足旧贵族们的每一场茶会了。您的舌头应该比那些老家伙要宽容吧？据我所知，您更看重的还是藏品的数量。数量自然是多多益善，但至少也要能被称之为藏品才行。原来如此，您自有一套评判标准。我尊敬有品味的人，更尊敬能发掘品味的人。看来你已明白我的来意，瑟利姆小姐。最多只明白一半。我没有囤积居奇的爱好，不过能装点在回廊里的，至少也是能入我眼的玩意儿。既然能入我眼，那就不会是俗物。不论是哪件东西吸引了大收藏家，都不足为奇。我惊讶于您的坦诚。往常这种情况下，物主都会装作心里有数，将东西紧紧攥在自己手里，再编出最夸张的故事，只为从我手中多换取哪怕一点的报偿。你认为我当和这等人同列吗？绝无此意，恰恰是您完全相反的操作勾起了我的好奇心。努特里斯科家主近来雷厉风行的作风我早有耳闻，因此我并没想到您会选择自降报价。您也如传闻中一样直来直去，阿杰塔女士。在您分享那些有关我的传闻之前，让我先订正一处错误。我从没打算自降报价，大收藏家。打从一开始我就想好了，不论您看重何物，我都不会收取分文，直接向您拱手奉上。这可是自降报价的极致了。关于您的传闻里，确实常提及那慷慨的贵族风格，想不到今日真能得见。您真的也这么觉得吗？我是给过别人很多东西，赏赐、恩惠、滋养，随便他们怎么想都可以。您是商人，您应该比他们更明白，不要钱的合同意味着什么。诚然如此，那我便能理解了。我果然没看错人，阿杰塔女士，您值得成为我宴会上的常客。给予，才是这世上最沉重的支配手段。不过今天还没到那步，以您的博识，值得和我先从朋友做起，这交易不坏吧？终究，他不还是选择了自降报价吗？
效果不错。还好来的是我，再严重的损坏，无非就是数据缺失。系统里的历史数据无法调用，但恰好缺失的都是有关期数的数据。靠这次修复，最短也能保持它的数据稳定几小时，不至于破碎。这完全值得。保住期数，可以减少这条小径崩塌的概率，至少也要撑到我抵达现实与梦的峡间。那不能算是我的回忆。话虽如此，作为少有的在系统被雇主创造之前就已存在的记忆，也算弥足珍贵了。可如此珍贵的回忆，我竟也能给得毫不犹豫。看来在有关支配的课题上，我和你还是有不少共同语言的嘛。不过索拉佩姆呢？他那时理应和瑟利姆待在一处，在善区已被定格的当下，他是被完全侵蚀了，还是……算了，他不在此处，我也没必要特意去寻他。这一来一回的寻找反而是浪费时间。我若能尽快完成地球人的委托，对他也算好事一件。在被定格的时候，灯还在追多尼戈尔吗？省省力吧，那只狗是追不完的。这没办法用离影子的源头更近来解释。我看是旧病复发了。以他一以贯之的行事风格，数据核心比别人脆点也很正常。直到最后，你还是得欠我一笔大的。哼，沙弗莱，真高兴看到你又回来了。高兴在哪里？是因为我两手空空，还是因为这个新增的伤口？高兴在你这次是走门回来的，这样至少可以在账上少记一扇窗子。请坐吧。这次的器用还好使吗？在列成2班之前都很好使。抱歉。不必道歉。出借给你之前，我就在心里上好保险了。可惜不能在现实中也上一上，不然这次向你要的赔偿款就可以少些了。为什么还不关门？什么？我是说，为什么还在为我提供租赁服务呢？我知道我不是一个好客户。一个忠实的客户，当然就是好客户。忠实的还不上账，这种情况一般会被拉进黑名单吧？我怎么可能这样对你？那就真的永远收不回账了。也是。但是，难道此时此刻，对于这份分期了1100多年的债务，你就有能够收回的自信吗？没有哪个商人能对生意有100%的自信。成功的商人需要赌，赌我们的沙弗莱在灯组织里前程似锦，飞黄腾达，那时再连本带利收取回报。谢谢你的吉言。怎么？感觉你对这句吉言兴致缺缺呀？因为就算是我也能察觉到，你对这场豪赌实在没抱多大信心。我知道的，你不仅是个商人，更是个学者。学者也需要赌，赌自己认可的研究，最远能走到哪里。你确实很直接呀，沙弗莱。不对吗？我受了许多关照，也不介意为你推进研究。不过我实在有点好奇，你研究的是器用，是灯组织，还是……
你这不是猜到了吗？而这恰恰说明阿杰塔博士用于修复数据生命的记忆真实、纯粹，值得信赖。阿杰塔有很多身份，他是商人，也是学者，但他更是一名收藏家。他从相识起就衷心盼望着你的成长，不是作为研究对象，而是作为他眼中值得珍藏的宝物。选择把一个最坏的答案存放在一个最为固执的人身上，是为了使这份成长能够在岁月的洗炼中散发出更加醇厚的风味。直到几分钟前，我才第一次察觉到了此举的美妙之处。为何我拥有与数据生命相似的自我认知，却能淡然地观测世界的悲欢离合？我早就思考过这个问题，我曾以为是自己天性凉薄，也曾感到遗憾，但更早之前我就已经识破了自己的谎言。因为阿杰塔博士也是如本体一般的天才，我和善区里的人们之间唯一的区别，就是我们位于墙壁的两侧，仅此而已。我现在在做的，不就是这样的事吗？这里就是松雀死而复生的地方，不过按照现在的局势，它很快又要生而复死了。不过，那块石板上为什么会有？罢了，有些 bug 只能留给后人修补，我还是先做好手头的工作吧。这师徒二人也是再熟悉不过的老熟人了。如今想来，跟白吉这7树创始人相比，阿杰塔和其他人的焦点似乎还更多一些。如果说他代表了数量众多的连线，那白吉就只是那股负责把连线硬生生攥成麻绳的蛮力。从结果上看，还是蛮力好使。但大家也算是各司其职了，对吧？换句话说，就是偷感很重。抱歉，阿杰塔小姐，你刚才说什么？没什么，我在尝试挖苦一位病人。人只要在果树下弯腰，就会让人觉得他不怀好意，即使他只是单纯想咳嗽一阵。若是如此，那位病人也应当反思。身体抱恙未必就要显得鬼鬼祟祟，这点在下久病自知。人不会仅因为患病就看着形迹可疑，更大的可能是他确实问心有愧。心中常怀愧疚，未尝不是一种病灶。是啊，但既然已落下了病灶，些许不便也只能受着了。也罢，既是病人，找些病友也更容易。你今日约我，又是想给你的大计划招来哪路神仙？算不上神仙，也不能说是病人，至多一半一半吧。那就是神人。行了，不管是神是人，我都不介意多了解一点。在你徒弟把我的小仓库搬空之前，咱们赶紧坐下来聊正题吧。说的是，宋雀，该做正事了。
是，原来二位知道咱也在呀。怪我没尽待客之道，冷落了你。不过你也没走正门，这一仗可以不算。瞧您这话说的，仓库哪还分什么正门后门？咱当然是跟在师傅身后堂堂正正走进来的呀。可能是咱没什么存在感，所以直到现在才被发现。哈哈哈。让你见笑了，阿杰塔。若是他碰坏了什么东西，记在我的账上就好。白吉啊白吉，你要与我交易，总得坦诚些。若不是你这避重就轻的反应太明显，我本也不确定仓库墙上那3个秘密出入口是不是你徒弟自己的副业。3个，还好还剩1个没被发现。等真到了穷途末路的时候，咱还能靠剩下来的洞把这替人租赁奇物的业务再操办起来。那些器用个个价值不菲，你家的小贼却是有借有还。你既然还有本事替徒弟善后，为何不一步到位，直接让他再也别犯呢？好姐姐，咱知道错了，您可千万不要让师傅废掉咱的手脚啊！实在不行，咱给您打工也成。什么时候？明天不，现在就成。咱的家当正存在您家的第4个洞呢。如阿杰塔小姐所说，我病了，为求药引，有些心急。若早知他对藏品的态度并非千金不借，我当初就不必拐弯抹角，为你创造机会了。为咱创造机会，到头来，咱干的事全是师傅促成的呀！咱就说那墙上怎么莫名多了几处相当方便施力做些什么，不做些什么反而十分可惜的缺损，感情是师傅替我提前踩过点了。那您老人家倒是早些知会咱呀，这样一来，您白家说不定还能多条产业。可这也不是重点，重点是咱到底什么时候又怎么成了你俩较量的一环？我一开始就说了，涛感很重啊。损耗比预计要大了不少。当初聚集期数的时候，你说过我们之间有些共同点，我始终对这话不以为意。没想到今天验证了，现在大伙身上都被开过窟窿，确实算是共通了。不过嘛，这种共通性不要也罢，难得能在这个善区复生，要是让你被毁掉了，未免太过可惜。和你们在这里的轮回相比，身为七术之一的阿杰塔，贡献确实有点少了。说到底，他和你们本来就不是一路人，而我现在也只是在墙壁被打破之后，借机满足自己的体验欲。啊，对了，这就是气用的本意，积后成气，物尽其用。现在我需要你们帮我走完到终点的路，所以你们也得好好撑着。我会让你们被我使用，直到最后一刻。看来，通往现实与梦的峡间的小径，总算稳定下来了。接下来只需逆流而上，很快就能抵达此行的终点。不过嘛，我还以为自己会变成更模糊的形象呢。既然能稳定在气用的形态上，看来情况比我预计的更乐观。
虽然不太习惯，但毕竟瘦了，这样挤进匣间难度更低吧。总算到了，还挺普通的嘛。不过现在可不是仰望星空的时候，我还是先帮地球人做事吧。果然不行啊！在山区里的损耗超出预期了。虽然超出预期这一点，在修补瑟利姆的时候就已经在预期中了。接入操作界面需要消耗算力，修复系统也需要算力。虽然对之前的我来说，那点算力不痛不痒，但现在只是维持这个形态都很困难了，再分一些算力出去，搞不好会死吧。我没想到这个结果吗？不，我当然想过了。根据我精确的计算，带进系统里的算力至少也够我修复期数的所有坏数据，以及完成地球人委托的修复任务。好吧，可能是没把自己活着的量算进去。从刚才开始，总感觉脑子里有个声音在嘲讽我。事已至此，我当然不会因为优先处理私事而导致任务失败，至少也要做到仁至义尽。反正最坏的结果也不过就是死掉。符合预期。但作为洛星最优秀的打工人阿切塔博士，我会尽可能降低失败的风险。那么就该轮到挚友的一根羽毛出场了。为了找到挚友的下落，这段时间里，我每天的工作时间足足延长了3%。我目前能得到的结论是，那根羽毛是维塔留下的某种全能的后门，它就像是一串钥匙，或者说一串密码，能够在特定情况下激发某种和它息息相关的力量。但那力量是什么，尚不明确。为了更快解明这一点，我愿意进一步延长1%的工作时间，也算是告慰友人了。反正都要玩脱，还是和挚友一起玩脱比较好。我知道你肯定不会生气。再怎么说，一根羽毛都不会被球压扁，一颗球也不会被羽毛扇跑。就选那边吧，希望能钓上大鱼。这，蕾耶拉在这里也留了保护机制，倒也合理。倒也合理。作为遗言，有点太平静了吧？实在叫人不忍心看下去啊，我的挚友。搞定，难得小 V 返场，敌人就只有几条鱼，会不会有点扫兴？没事，我还为你准备了大的，都在后面呢，挚友。原来如此，你真是太会为我着想了。不过下次也多为自己着想着想吧。要是我再稍微晚出场那么一点点，伟大的阿杰塔博士就得沦为小鱼儿的盘中餐了。难道你就那么信任自己的计算吗？我信任的不是自己，而是你啊，挚友。我相信自己抛下的羽毛肯定能引出吃鱼的鸟儿，它会如闪电般归来，
救我于水火之中。哼，早知道我当初就给寻梦者一根假毛了。你不会这么做的，挚友。你需要他帮你摆脱蕾耶拉的掌控，你知道他不会辜负你的托付。我当然知道寻梦者会做出正确的选择，所以他才选择把羽毛传递给我。在刚才的旅途中，我也出力颇多呢。是的，是的，幸亏可爱的蕾耶拉没有戳瞎我的眼睛，阿杰塔博士的献身精神才得以被我尽收眼底。我特别喜欢你身上缺口越来越多的那一段。对此，挚友有什么观后感吗？这么说吧，你现在的状态比本尊更担得上弃用之术的名号。如果是指我把自己都变成了弃用这一点，那确实。用你的说话方式，挚友，你大可不必如此戒备。我是在发自内心、真心实意地夸赞你、关怀你呀。那么，多谢你的关怀了，挚友。啊，你不信？我当然愿意接受你对我的好意。好意？我只是对随手抛弃造物、只顾自己逍遥的家伙有更深的恶意罢了。谢谢你的肯定。不过顺便一提，挚友，我其实还有康复的风险。哦？过去我对数字生命体这种存在形式没有偏爱，也没有偏见，但如今我不得不感叹它的便利性。只要系统还在，我就还能复活。看来有人在一开始就考虑到了罢工的风险。是啊，我只能遗憾返工了。只要等我回去补补身子，物理上的补身子。去哪儿补？回家补。原来你还有家啊。大家应该都有家吧？抱歉挚友，我希望我没有说错话。我还没说什么，你倒心虚起来了。调查我的时候，你究竟查了多少？我承认，你作为星际黑客身手了得，我没办法查到你的哪怕半个亲友或是有关故土的情报，仿佛他们从不存在一样。那还真是抱歉了。我现在对你的系统已经熟门熟路，甚至能猜到你说的家在哪个扇区。你大概率会猜错，我的家不是那种传统意义上的住宅。啊，它会不会是一个纯白色的小空间，里面叠满了杂乱无章的数据日志，还有漫长的任务清单？维塔小姐，你对我的了解确实超出我的预料了。或许挚友这个称呼已经不足以体现我对你的认可，以后改成姐妹如何？那还是算了，我实在不想再要姐妹了。为何？因为实在很累人呀，各方各面。而且如果你真的和我有同一个母亲，我会为你感到遗憾的。我还以为你已经对我的家表示过遗憾了。哼，你的以为没有错。请不必过度担忧我，挚友。我现在已经能在家里感受到充分的舒适与自由，而且再不去感受这份自由，我可能就真的会缩成球了。既然你始终能看到我的行动，想必对于天命的计划也了如指掌。不就是要帮助地球人破解蕾耶拉对寻梦者系统制造的封锁吗？刚刚越狱成功的小 V 专业对口，意愿强烈，而且正巧我也需要找同样的人算账呢。保重，挚友。虽然我信赖挚友的办事能力，但若能在此基础上提升点效率，总没有坏处。有些情报，我觉得还是越早共享越好。比如说，对这幅画，你现在有任何印象吗？哼，这还真是个不得了的情报呢。上一次进入扇区，好像还是在……算了，那不重要。还是先看看某个总也记不住教训的小姑娘又给我找了多大的麻烦吧。
哦，看来那种一个人笑着说我找到你了，另一个人含泪拥抱对方的浪漫桥段不太可能发生在我身上呢。可你出现在这里已足够振奋人心了。命中注定了。你不是他。那么问题来了，你觉得一个与他形貌全然一致，同样可以用 Vita 称呼，却又不是他的人造访此地，代表了什么？抱歉，我无法代表才见面的人回答这个问题。这既是对你的不尊重，也是对他的。我因神而生，神因我而死。我代表一个倒在了自由之路上的神明，可望而不可及的自由。你，那个赌岳不救。好啦，别露出那副沉痛的表情。他本人倒是怀着莫大的期待合上眼睛的哦。期待？比如期待夺走他生命的分身、助手、代理人或一个什么都不是的存在，将以怎样丑陋的姿态成为同他一样的遗骸。总之，希娜小姐，在我代替他和你叙旧前，先聊聊你那失败的感化后又发生了什么吧。不巧，那正是我唯一来不及掌握的信息。而后，我们再讨论反攻的事宜，如同他无情地踩着我，对我做出这样那样的事一般，对他施予来自亲手抚育他长大之人最严苛的惩罚。你知道的，我不希望那道光芒只是你用来招引元首的工具，好让你继续对蕾耶拉进行一番无意义的化疗。同理，我也不希望你会因为蕾耶拉没忍心向你做出什么过分的事，对这样的化疗能够成功抱有愚蠢的期待。真巧，我正想与你同步你所不知道的信息，丽塔小姐。事实上，于不久之前，我仍在经受你口中过分的事。能从那孩子统御的回溯梦中逃脱，实属侥幸。啊？蕾耶拉完全不打算在你面前卖乖了吗？她比任何人都了解我，我也比任何人都了解她。在她心里，献祭绝无转圜的余地。既然伪装无法弥平分歧，我们又何必生产帷幕拼杀呢？如果寻梦者和洛星只有一方能拥有未来，希娜迪亚，他会希望你怎么做？他将我与寻梦者卷入回溯梦，只为确保献祭成功，让我不得不以一种借尸还魂的方式复活，再度托举被他放下的世界，成为洛星的神明。至于话语，早在母星生活的时候，我就知晓他能做到与不能做到的一切。如今，我唯一抱有的期待，就是希望维塔小姐能协助我，让寻梦者从那片深不见底的回溯梦中脱困。你也看到了，在被他的影子包裹得严严实实的匣子面前，我什么都做不到，除非还有人能做到点什么。落水者能做的事不多，好在他已经上岸了。即便上岸的是一个不想在我面前示弱，却连说话都开始感到吃力的人。维塔小姐，你认为最初将我和蕾耶拉牵系在一起的是什么？你就饶了我吧，这话我好多年没说了。我只是想说，因为那样的牵系，即便是现在的我，也能在影子表面创造一道足够容纳维塔小姐做些什么的门扉。温馨提示，
既然希娜小姐愿意为我创造机会，那就要做好我不会停留于只是帮寻梦者脱困的心理准备。因为睚眦必报是我最微不足道的高尚品德。没关系，你放手做就好。希娜小姐，这可是你说的。让希娜小姐与寻梦者在回溯梦中不断重演过去，直到他们屈从于神明的意志，否则绝不罢休。这就是蕾耶拉的计划。可惜，她最在意的已然逃离，最痛恨的也不至于撑不到小 V 姐姐救场。只是再本色出演的电影，仍然是另一个人的故事。为什么身为演员的你可以如此沉浸其中？仿佛这就是寻梦者的过去。长得乖巧可爱，怎么总在做些见不得光的事？算了，还是继续看吧。由此我才能知晓，在我抵达这里之前，你和亲爱的希娜小姐都经历了什么。好痛。因为睡得太沉，所以我才会毫无知觉地融入无算侠承载的最初之梦，把它当作现实，度过了相对轻松的一天。上一次这样，还是在最初之梦刚造好的时候。后来因为需要定期维护充实梦境，无论休眠还是清醒，我都没有真正融入它，和大家一起生活。紧绷太久后的松懈总是让人留恋。如果不是见到了娜娜，我还不知道要浪费多少时间。不过，伤为什么也会在最初之梦？还是以那副样子？娜娜的意识沉睡得很深，没有办法进入最初之梦，所以梦里的娜娜只能是从交界侵入了梦境的杂质。打起精神来，先抓紧做完剩下的例行巡查工作，再进入无算侠清扫杂质吧。等结束了这一切，我才能安心的离开反叛者2号。在梦里就不要总是板着脸啦，多笑笑嘛。文思与最初之梦的共鸣率有点低呢，果然和杂志脱不开干系吗？之后就要拜托你们了。一个落星年的清醒，还是不够让我成为艾尔西学姐的前辈啊！公主殿下，求求你！又是因恐惧而生的幻觉。没事的，他
他至少不会在反叛者2号内具现为怪物。求求你了，哪怕1天也好，让我继续休眠吧。艾尔西学姐，你也察觉到自己要醒了吗？别怕，艾尔西学姐，别怕，只要不离开反叛者2号，你就是安全的。我向你保证，无论发生什么，你都可以在入睡时做个好梦，就像那时一样。太好了，艾尔西答应让公主殿下进去了。交给我吧。艾尔西学姐，我按照你的口味调了些安神的热饮，想不想趁热尝尝？我忘记把它藏起来了。公主殿下也多了不少伤疤呢，你说再过多久他们会活过来？以洁净的皮肤作图，沿白日的呼吸蜿蜒，在每个夜晚栖居于某颗眼球，偷偷吸吮其中的晶莹，待到第2天才从干瘪的空洞中舒展它的脉络，如此往复，无止无休无尽。可我那时明明剜掉了顺着它的每一寸皮肤啊！难道非要我割舍眼中所有能令它生长的明光，才可以换得片刻安睡？艾尔西学姐原来也怕那种会突然飞到你身边的棕色小虫子啊！要不是宿舍夜话会，我还不知道呢。我怕的东西可多了，所以你打算怎么为这样的我编一篇故事？比如说，在某一天，艾尔西学姐会经历一次不大不小的危机。不大不小？不大，是因为你拥有缜密的思维和一定能修修解决所有阻碍的高超的作战技巧。不小，是因为你恰好在率队外出时遇见了他，而你肩负的任务一旦失败，就会造成难以想象的损失。好啊，怎么一上来就给我这么大的压力？学姐别急嘛，我还没说完呢。总之，在千钧一发时，你的身体会自内而外地涌现一股神秘力量，它能让你随心所欲，甚至创造尚未被科学家们打造出来的高科技武器。尽管这神力是一位白发爷爷赠予的现实秘技，
却也让你安然无虞的回到了新州。你会急匆匆的冲到储藏室，拿出最冰的汽水，咕嘟咕嘟喝下去，然后和闻讯赶来的同伴述说这次任务有多危险，你又经历了怎样一番奇遇。你还会发出这样的感慨，自己说不定正身处一篇只为让艾尔西平安归来而创作的故事里，而你终于领教了公主殿下白日做梦的功力。而我当然要反驳你，在你耐不住困意，躺上柔软的床铺，对着暖色的天花板慢慢闭上眼睛，预备做一个宁静的好梦前。时至今日，我也没能解明这份力量的本质，以及凭什么只有我能够通过它干预他人梦境的原因。父亲说过，在无算侠视线的未来中，只要离开拉卡达的土地，走得越远，不朽的力量在拉卡达人身上的体现就越弱。所以，是不朽的力量在消歇前发生了某种异变吗？这种异变又为何会率先以这样奇怪的方式显现在反叛者2号突入太阳系的那一天？啊，你究竟代表了什么呢？艾尔西学姐，再见。结合您的生理年龄、预期寿命与人类普遍具有的求生本能，我将给出如下建议：建议您立刻清除即将与您争夺食材、精神状况堪忧且自保能力受损的艾尔西，并于27个落星日内肃清其余休眠人员，以节省反叛者2号的能量消耗。凭借此项建议，您的生活质量将得到最大程度的提升，完全可以在反叛者2号里度过无比幸福的一生。这次是我的恐惧吗？冷静，先记录今天的整体情况，再调取各个舱室的细节数据，通过对比正常标准找出问题的关键，剩下的就交给艾尔西学姐了。结束了。仔细想想，我们已经在洛星度过了10个洛星年的时间。在不朽诅咒尚未降临前，对任何一个拉卡达人来说，10个洛星年的时光都弥足珍贵，意义非凡。它可以成为一段婚姻质量的痕迹，也能见证一个人从降生到成年的全过程。哪怕后来爆发了数千场战争，这曾在我们生命中闪耀过的时间，都没有丧失它原本的分量。而我们在洛星，才生活了10个洛星年的时间，才经历了数十次灾难。我们有超过半数的同伴幸存，基因库、无算侠和星辰魔方都完好无损，反叛者2号依然是无尽不会贸然进犯的避难所。至于因恐惧而生的幻觉，只要掌握应对方法，也不会影响日常工作。所以，那曾在我们生命中闪耀过的时间，在跨越拉卡达漫长的痛苦后，一定会更加璀璨。只要我们能够坚持执行度命计划，直到无尽终尽的那一天。
公主殿下，我们别无选择。温思，我们不是没有其他选择，但只要知道我遭受了什么，就不会有人愿意背负其他选择需要付出的代价。渡命计划是这些选择中代价最小的。总之，星州内的温室当前生产周期只能完全覆盖一个人的日常需求。如果其余人员不在10个落星日内休眠，我们的食材消耗速度就会完全超出可控范围，最终导致全员击毙的惨剧。由于守望者损毁，在休眠期间，唯一的清醒者必须进行每日检查，以防紧急事态发生。而当这位清醒者的生理年龄抵达极限时，需要唤醒一位休眠者，代替自己重复该循环。此外，还有一点是，弗里兹爷爷在会前，我来说吧，在清醒者工作期间，如果出现休眠舱意外停转，导致多位清醒者同时在场的情况，则依照生理年龄之大小，续长存幼。同时，若渡命计划确认执行，我自愿成为第1位清醒者。渡命？这难道不是在与天赌命吗？小子，所以你反对？公主殿下的选择，就是我的选择。我相信，我们总会等到希望。这是弗里兹爷爷从前的口头禅，在拉卡达时，他就常常用这句话为我鼓劲。在他唤醒我之后，我们一起生活了3天。他吃的很少，话也不多，大部分时候都是我在说。我知道，他喜欢看我叽叽喳喳说话的样子，好像我是一簇火苗，透过飘扬的火光，他可以看到过去一样。那3天里，我其实一直在等待，等待他对我再一次说出他的口头禅，因为弗里兹爷爷同样是我的火苗。我也想透过那句话看到未来，但他只是紧紧地握着我的手，然后又慢慢地松开了。艾尔西学姐，你又想听我说什么呢？算了，不见面反而是件好事。哪怕我不在这里，我算下也能独自承载最初之梦的运转。以艾尔西学姐的专业来说，通过操纵匣子进入交界，维护最初之梦不算难事。况且我也留下了足够细致的说明。现在我要做的只剩一件事了。先清除交界内的杂质吧，它们毕竟是无尽消磨人类意志的造物。他们是否因希望而死？我们也要同他们一样死去吗？有什么在注视着我们？他无所不知。有什么在限制着我们？他无所不涉。有什么在埋葬我们？如此往复，无止、无休、无尽，耗费100日造好的，1日便可毁灭。切尽心力重建的，虚日就要崩离。10个落星年过去，我们一无所成。阴龙血，粉饰
石龙躯吧！唯有重拾不朽，方能战胜无尽。做到这种程度，一定能够帮助大家提升梦境共鸣率。接下来，最后再试一次吧。果然，即便打着最后一次的名头，人也不会因此得到任何注意。自最初之梦诞生起，知道裂隙就已存在。这些年里，他将杂志源源不断地投入交界，让我每一日都心神不宁。我唯恐杂志某天会越过交界，侵入最初之梦，却又不能因噎废食，反过来解除最初之梦的运转，让大家再一次被抛入精神的荒原。之后的清醒者固然可以通过每日检查加以防范，但裂隙终究是一道时刻都在向清醒者诉说最初之梦存在隐患的伤痕。而今天，我亲眼见到了侵入最初之梦的杂志，在确保自身安全的前提下，处理出现在星舟中的各种麻烦，是我一直以来的原则。不过艾尔西学姐马上就要苏醒了，所以我稍微冒险一点也不要紧吧。姐姐，他真的不是什么坏东西啦。又是幻觉。没关系，像以前那样应对就好。姐姐，你理一理我嘛。姐姐，姐姐，姐姐。吃我一技能痒痒！别摸那里！谁叫姐姐你不理我，我也没办法啦。总之，裂隙是填不满的。就算姐姐再怎么往裂隙里关注你的愿望，也只会让我长得越来越高。直到和你一样。如果你会因我的愿望长大，那我岂不是要像别人称呼小时候的我那样，叫你小希娜了？如果姐姐能去掉小字，只喊我希娜，我会更开心。他的反应跟我第一次听到别人这么喊我是一样的，而他刚刚也的确摸到了我的腰。希娜，既然你这么了解裂隙，能不能告诉我，你为什么要说裂隙不是坏东西？大家很喜欢姐姐造的梦，喜欢到只是能够在星舟附近建起安全的营地，吃得饱穿得暖，不再碰到可怕的灾难，就尝到了前所未有的幸福。还有一旦迈步，手中的幸福就会洒漏的担忧。于是大家不自觉地让梦停下了脚步，但造梦的姐姐无论清醒还是休眠，每天都会为梦带来小闹钟一样活力满满，叮嘱梦要快快长大，不断前进的愿望。因为我喜欢赖床，所以我知道裂隙只是梦用来释放起床气的出口。那些杂质不是从现实侵入，而是从梦内外溢的。如果姐姐什么都不做，最初之梦反而会因为少了愿望的拉扯归于平静，释放起床气的出口自然也会消失。这就是我能在梦里看到裂隙，却从未在现实中发现它的原因。不过还有一个人不会因为姐姐丢的小闹钟产生起床气，
相反，他只有那个时候会笑。他笑得特别甜，就差没手舞足蹈了。他其实已经手舞足蹈了。谢谢。姐姐，你还好吗？从无意中发现我拥有干预梦境的能力，到产生为大家造梦的想法，又以无算侠为载体付诸实践的那段时间里，所有人都很开心。我为我们终于拥有了心灵的暂居地而开心，为清醒者往后的生活能多些滋味而开心，也为我们能够通过在梦中正常的生活，预演无尽终寂后的现实，并借此累积信心而开心。哇！大家居然和姐姐开心的不是同一件事。是啊，原来我们开心的不是同一件事。我有一点点生气了，就像明明约好了要一起成为接力跑的冠军，结果只有我还在吭哧吭哧练跑步那样生气。哼，他们根本不想成为冠军，他们失约了。希娜，开心是很难得的情感，能够让人感到开心的事就是好事。面对好事，我们又为什么要生气呢？姐姐虽然没生气，却一点也不开心。因为我长大了，我知道开心并不会一直持续下去，好事也是，坏事也是，世界上的一切都是。提前想象开心结束后可能出现的坏事，预备各种各样的办法让它变成好事，是我身为公主的责任。哪怕这里不是拉卡达，哪怕大家对未来的看法已经和从前不一样了吗？糟糕，我好像越说越气了。大家拼尽全力反抗过，也是在认清现实的前提下逃避了现实。从这个角度说，我没资格苛责任何人。之所以能够日复一日地投下叮嘱梦要快快长大不断前进的愿望，是因为我不愿接受已经看清的现实，我宁可模糊它的面貌。不然我又为什么要将杂志看作无尽消磨人类意志的造物，相信那不是同伴想法的投射。只要我能合上裂隙，幻觉般的杂志说不定就会彻底消失呢。那姐姐接下来想做什么？能做多少就做多少，只要还有希纳迪亚能做到的事。更具体一点来说，我会沿曾经开辟的路，尽可能多的回收此前没来得及回收的重要材料。认真听题哦。姐姐说的都是姐姐能做的事，根本不是想做的事啦。想做的事？我先说说我想做的事吧。姐姐的确是大家的公主，可大家也是公主的朋友呀。我想把姐姐所有未被听见的愿望一口气塞到大家身边。这一次像闹钟一样的愿望闹的就不是梦，而是让梦停滞不前的人啦。只要我能让梦中的人自己跑起来，那梦不就会以更快的速度成长，反过来牵引姐姐的愿望吗？到那时，裂隙就不是拉扯所致，是因超越而生啦。它会从一道永远无法愈合的伤痕，变成独属于勇敢者的勋章。如果希娜做不到呢？没有什么如果做不到，万一失败了，也许很痛哦，大概很丢脸。一个不纠结自己能做什么，只思考自己想做什么的人，就是无所不能的。希娜还真是个不讲道理的孩子。公主在最后一次里不讲道理，又怎么了？
梦里可没有禁止公主做这做那的禁令，谁也阻止不了我大闹一场。姐姐，你能不能闭上眼睛？你就闭上嘛。怎么我每次撒娇都对姐姐不管用啊？因为我长大了。姐姐还真是个不讲道理的大人。我想，幸运四叶草魔法一定能让姐姐找回你想做的事，至于能做的事，你已经做得很棒了。距离艾尔西学姐醒来还有12个小时，去娜娜的房间吧。如果没记错，她就在那里。为了带领我们突破潮汐带，娜娜付出了超乎想象的代价。我不知道时间，这唯一能疗愈龙的存在，还需要多久才能让娜娜醒来。我只知道，反叛者2号如今还能作为拉卡达人的避难所，一定是因为娜娜依然在沉眠之中，默默地庇佑我们吧。而这正是大家会在最初之梦中，用想象拼凑出一个已经痊愈了的纳赫拉的原因。即便身处梦境，我们也无法摆脱恐惧。面包涂贴纸是我在维拉的面包房兑换的，他家的面包几乎陪伴我度过了研习生活的每一天。为了吃到限量的松松包，我可以战胜赖床的念头，在雪地里排上半小时的队。而我平时可是非要连续设定7、8个闹钟才能起床的人呢。相较研学时的往事，我对拓行手记的记忆就相当模糊。它是我用于记录离开拉卡达后的生活的手记，是我最熟悉也最陌生的朋友。想来是因为那时发生了太多不好的事，为了使自己不因此泄气，我才会在完成客观记录之后，强迫自己不去回想手机上的内容。但现在，我想重新认识你。于1小时前，真完成了清点。除了劫走作为资源与技术积累结晶的反叛者1号，你德没有破坏基地内的设施、备份数据库与计算核心。但他的背叛，的确为我们后续的行动带来了无比深重的负面影响。而今晚，我们就要召开最后的会议了。在这次会议里，大家将只讨论一件事：继续研发反叛者2号，还是就此终止反叛计划。作为反叛计划的提出者，我深知无论我的想法是什么，都势必辐射所有举棋不定的同伴。所以，我需要万分谨慎地写下我的答案。思索时，风忽然卷动了书页。为了合紧窗户，我站起身来，于是看到了窗外那片被晨光笼罩，足够纳下许多孩童自由奔跑的林中空地。
曾经，有一种在孩童间风靡的追逐游戏，就是在无数片这样的林中空地里发生。猎人的目标是极尽所能追逐、触碰猎物，猎物的目标是在因触碰丢掉10条命前逃出狩猎区。规则之所以会如此设定，是因为猎人拥有许多厉害的道具，他们天然处于优势地位。作为补偿，猎物才得以拥有10条无比脆弱的性命。小时候的我，喜欢在还剩1条命时故意出现在猎人面前，不躲不避，和猎人进行堂堂正正的赛跑。我喜欢赢，可冒险与挑战对我来说更具意义。在这之中，我尤其享受一个瞬间，那就是猎物即将被抓住，也快逃出狩猎区的瞬间。这时，猎人与猎物的身份将第一次处在同等的位置上，谁都会赢，谁也会输。虽然在大多数时候猎人会赢，我会输，会输到原地跺脚，满脸通红，就差没有耍赖说刚刚这条命不算。但我终究还是会擦干眼泪，笑着跟艾蕾妮回家，因为我潇洒地用光了10条命，还堂堂正正地输了，也因为我输得足够漂亮，一定会有人看见。如今很少有孩子会玩追逐游戏了，10条命在不朽的尺度下实在是渺不足道，可变成100条、1000条命，游戏又免不了失去它本身的意义。偶尔我会思考一件事，如果能把猎人与猎物身份等同的瞬间放入拉卡达无限延伸的岁月中收藏，它或许不，它一定落进了这一刻，落进了窗外那片被晨光笼罩，曾纳下许多孩童自由奔跑的林中空地。想到这里，我有了答案，于是准备接续停笔之处，万分谨慎地写下来。但我突然发现，答案先于思考，早已被我用9条命写完了。我当然明白自己没能立刻回答那个问题的原因，在已没有太多可想之事的此刻，我仍想得太多，又因想得太多而心生恐惧，恐惧自己太过贪心，太过愚妄，太过不自量力。我想让拉卡达的不朽与他突然降临的那日一样，毫无征兆的消失。我想证明我的幸运不只是创造了一座温暖的坟墓，我还想质问无尽，质问这难可企及的外物神物，为何偏偏要将苦难的循环再度加诸拉卡达人？我们眼中文明稍加兴荣便要覆灭的规律，究竟是你有意为之的戏弄，还是你赖以生存的本能？而此刻，我想继续想下去，无关乎死，只关乎生。希纳迪亚，你要走了吗？不，我要出发了。在我们出底落星之际，大家都目睹过一道硕大无比、形态怪诞的裂隙。为了探明它的本貌，埃尔西学姐曾率队远行，可最后回来的却只有她自己。我将沿着她的路继续向前，直到……等等，我为什么
又回到了这里。公主殿下，我比你年长，该走的是我。远行探索一事，亦是我原本的任务，所以往回走吧，我来为你引路。只看度过的时间，拉卡达人早就不需要讨论谁比谁年长的问题了。若讨论任务，幻觉可不能代表他本人的立场和观点。所以，往回走吧，我来为你引路。抱歉，我不能按照艾尔西学姐的指引返回，请把它看作公主的独断吧。希纳迪亚，在我的庇护下，你可以在反叛者2号内度过普通人的一生。若你心中没有半分动摇，又怎么会在分析室内听到那样的声音？你分明也在恐惧，所以往回走吧，我来为你引路。人总想免于恐惧，又不免在此过程中产生恐惧，这不正是最普通的人生吗？若我此时返回，就是背叛了娜娜曾经给予我的帮助，还有过去的自己。往回走吧，公主殿下。往回走吧，公主殿下，你分明也在恐惧。往回走吧，公主殿下。往回走吧，公主殿下。往回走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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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公主殿下。大家，我亲爱的女儿，你要令信仰的光芒熄灭吗？父亲，它已经熄灭了。早在我同意渡命计划的那一天起，就被我亲手熄灭了。拉卡达人在不朽诅咒中等待了如此久的岁月，也没能等来希望，竟然还设想通过渡命计划对抗另一种超然的存在。所以我才恳请你留下来，哪怕只是为了我。爸爸舍不得我的小希娜。我也舍不得爸爸，舍
舍不得没有和我一起离开拉卡达的大家，能再一次听见爸爸的声音，我真的很开心。但我绝不会就此止步。倘若不朽没有尽头，无尽亦复如是，等待只会加速我们的灭亡。好，前面就是。无望者以巧言隐瞒了心中的失落，我选择相信。失落者见梦境埋葬了过往的约定，我并不知情，因为我始终在朝前看，因为只有我还在朝前看。为了无辜的自己，这一次我要闭上眼睛。我想，当这样的我在睁开眼时，世界一定会充斥着令我后悔睁眼的绝望。而如果我为了逃避后悔选择不再睁眼，便是与死无异。我永远是我最大的敌人，也是我最小的神秘。耗费百日造好的，一日便可毁灭；倾尽心力重建的，须臾就要崩离。10个落星年过去，我们一无所成，这就是拉卡达人面对的现实。走之前，我想再看看大家，离去的同伴都在这里。那里不必是一片丰饶的土地，因为希望是等不来的，它只能被创造。这种程度可拦不住我，沿艾尔西学姐走过的路，继续前进吧。再往前，就是我们鲜少涉足的区域了。无尽的源头会在那道裂隙的内部吗？最后，再试一次吧。虽然最后一次，我已经说过好多遍了呢。
好在这段时间接触的够多，我已经很了解你们了。据埃尔西学姐所说，她当年也遭遇了类似的困境，最终因体力不支昏倒在地。可当她醒来时，却发现自己已经身处营地附近了。在她昏迷时，到底发生了什么？真是没完没了。还没结束吗？我稍微有一点累了。裂隙就在那里。只要再坚持一会儿，我就会死。回家，否则死。你是伤，所以之前是伤救下了困在这里的埃尔西学姐啊。谢谢，谢谢你带她回家，也谢谢你刚刚救了我，但我不能就此回去，我必须。希娜迪亚，回家。伤，为什么要做这些事？希娜迪亚，好喜欢，救了我。埃尔西死，你会哭。你死，我会哭。惩罚没留住，现在一定。出发时接连遇见的幻觉和没有尽头的路，都是伤为了留住我才。等等，伤那时就在我的身边吗？有名字后，一直在。你的影子，你喜欢吗？白色的，我。伤一直都很可爱，不需要变成白色，我也会喜欢。但别人怕黑，我也，所以回家。希娜迪亚，求求。对不起，只有这件事，我无法做到，因为我等了太久，我不想再等下去了。我想潇洒地用光10条命，再堂堂正正地输掉。我还想输得足够漂亮，让我的同伴们看见。也许我的最后一梦，只会为最初之梦带来一瞬的变化，但即便从头再活一遍人生，我也仍然会为了这个瞬间，做出这样的决定。
一切属于他。打猎系，影子，我，影子，我们一样。伤的意思是，通过你，我也能够见到无尽。通过我，更痛，更可怕。即便为此献上希纳迪亚的所有，也没关系。由此，他再度踏上了反叛的道路。行走此间的究竟是魂灵还是肉体，他并不清楚，也不准备探问。他只是凝视前方，凝视那交织着人类命运的至暗，金色的线自其中漾开，每一缕都在窃窃私语，纠缠他的脚步，祸乱他的视线，只为使他在恍惚的瞬间支离。而那遍布天际的眼，则是死亡的果。他在等待坠地，坠入命运的洪流，以目光定格他最后的惨象。可他化解了自身的恐惧，也没有挣开早已被恐惧淹没，变得面目全非、愈发臃肿的怪物。因为他见过血的河，见过生死筹谋一处的泥泞。抽象的痛苦绝不比具体的苦难更让他惊心，因为他心中还有信念，这条路必然存在尽头，只要一直走下去就好。一步一步，他带着缠缚己身的怪物朝至暗走去。时间阴染了足迹，模糊了感知，将行走与暂歇融成牢不可破的循环，无尽的重演。若是以外部的视角而言，自艾尔西看见他留下的临别信后，已过去了5个落星年，而他也似乎终于见到了他。我是希纳迪亚，此行是为我曾经的犹豫、默许与失责赎罪，亦是为了亲手点燃早已熄灭的希望。无尽没有回应他的话语，这只是他在遥远过去留下的影子。他终于察觉到了真相，却并未产生放弃的想法。我的幸运究竟是意外还是奇迹？我说了才算。再说，这里可没有禁止公主做这做那的禁令，谁也阻止不了我大闹一场。于时间凝滞之地，百无禁忌之所，他将拥有肆意挥霍时间的可能，也必须使自己不因沉沦恐惧而丧失这份可能。在周而复始的挣扎中，唯有与怪物的相处会跃出时间的泥沼，落回仍有暖意的阳光，依旧温柔的风里。语言、文字、图画、历史、故事、想象，他极尽所能地分享自己拥有的一切，以抚平他灵魂中奔腾的恐惧。人的本质也在他不经意的善行中得以保全。此后又过去了5个落星年，在某个灵光一闪的时刻，他终于切实握住了影子与无尽相连的一线。那理应被称作中焉之茧的存在，也第一次向他展露了本貌。他的思考是梦，他的感官是影，他的视线遍及太阳系。在一颗已有人类活动的星球上，中焉正在执行他的第一次工作。随着他的观察，他看见了反叛者2号内唯一的清醒者。岁月在艾尔西身上留下了明显的印记，但他的精神状态却远胜从前。除却日常巡查、例行维护，艾尔西每个月都会抽出数天搜索他的下落，并将进展同步给休眠的同伴。在艾尔西入梦后，他看见了最初之梦的现状。与10个落星年前相比，
最初之梦的边界得到了极大的拓展。以梦为现实的预演，同伴们不断向外探索，积极筹备建设洛星的第一座城市。而梦中的进展，经过无算侠的记录，又被艾尔西全数保存于星辰魔方之中，以其为不属于拉卡达人的未来留下希望的种子。他们听见了他的愿望，亦找回了自己的愿望。哪怕无尽没有终尽，他们也不会虚度此生。伤，我好像不需要再思考如何让自己输得漂亮了。不愧是希纳迪亚。我只是推了大家一把而已，是大家给了我进行另一种尝试的勇气。这些年，他一直被我藏在心中的角落，因为他的确是所有计划中最为贪心、愚妄、不自量力的一个。希纳迪亚想怎么做？简从未像干涉现实那样干涉最初之梦的运转，他只是看着，一如此刻，梦于他而言，或许有着独特的价值。所以，我想借这一线引导中焉之力，让简以最初之梦为伊始，编织一场足以囊括整颗星球的梦。在梦的世界，我们或许可以逃脱中焉的掣肘。不过，由于真实与虚妄倒置，现实与梦境对调，世界本身的定义遭到颠覆，未来恐怕不乏棘手的新难题等待我们解决。你不害怕吗？害怕，但我有很多能够化解恐惧的手段，以时间本身，以可靠的同伴，以彼此传递的爱和心中收获的感动。当然，还有你。这是权宜之计，是希纳迪亚的独断，也是一场唯有赌上人类所有未来，才能求得未来的大梦。作为亲手促成它的人类，我将尽我所能，背负代价。于时间凝滞之地，百无禁忌之所，一场漫长的冒险，一次史无前例的尝试，就此画上了句点。而后，那一天，希纳迪亚成为了完美无缺的神明，而你也暗自做出决定，无论星移物换，世事迭起，你都将毫无保留地守护希纳迪亚，守护他给予你的爱，他对你展露的笑容，还有他理应被人类铭记的伟业。直到永远。在亲身参与这段过去之后，我想，你应当已经理解了再无其他选择的含义。果然，出于某种原因，你不能直接对我做什么，所以你决定转换思路，让我自愿赴死。没有希纳迪亚，就没有如今的洛星。一团只会拖累他步伐的影子，如果能为他的回归献身，也是死得其所。至于那场荒谬的预知梦，不过是未来的一种可能。你当真以为我没有利用真物做过同样的事？什么？一棵沿天际无限生长的大树，总归会结出碍眼的坏果。若不是你将其拾起抛开，希纳迪亚绝不会被他夺去心神，错过我曾看见的满树硕果。雷耶拉，你最应该考虑失败的代价，而非迎面。只要活着，便是在与天赌命。希纳迪亚又何尝不是在赌一个他所渴求的未来？幸好，我还可以为他创造第二次机会。我与他的输赢，
恰恰是我可以放手一搏的理由。这难道不是一条更加迂回，也更困难的路吗？没有人的生命是轻贱的。数亿年的时间，你本有无数机会可以尝试自己拯救洛星，可你竟然放弃得如此干脆，仿佛你生来就该死去。你对现状的认知总是带着一股莫名的乐观。为了达成目的，我究竟能做出什么事，你再清楚不过。希娜，你把希娜也卷进了回溯梦？诚然，出于某种原因，我不能直接对你做什么，但谁说只有你能借力打力？你越是抗拒拖延，掺入了历史的回溯梦，就越会为他真正的主角不断累加循环所致的苦痛，甚至撕裂他本就缥缈的存在。你所珍爱的善躯，也将因为久久无人托举，彻底落入毁灭的浪潮。不必担心，完成献祭之后，我们会成为希纳迪亚新的平翼，亲自补全他缺损的部分。在这件事上，你可以对我抱有100%的信任。希纳迪亚的身体具有可怖的伤痕，这样的幻觉一次也不该出现。雷耶拉，你才是洛星现在的生命，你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我知道，我当然知道。修复与你的连结后，你还有什么是我不知道的呢？你一面享受着希纳迪亚给予蕾耶拉的爱，一面又自顾自地把蕾耶拉犯下的过错撇得干干净净。一无所有的蕾耶拉，还真是便利的身份。好好想想吧，我愿意为你留出思考的时间，不过希纳迪亚和洛星不会。从第一次见面到现在，神明能做到的事好像越来越少了。为了完成献祭，蕾耶拉甚至不惜放弃托举善躯，也要主动修复曾被我斩断大半的他与寻梦者之间的连结，却不知此举也顺便帮我创造了第2次折磨他的机会。啊，连结就在附近。说起来，我好像不能再像上次那样粗暴地刺激蕾耶拉的精神了。万一他察觉做出这件事的人前不久才被他亲手杀死，一定会很麻烦。还是看得细致一点再出手为好。蒙上眼睛砍瓜切菜，确实欠了些优雅。这就是连结本来的模样。上一次可没有这么多影怪护着连结呢，怎么，是被小 V 姐姐玩怕了？心坠于此，愿你安眠，一切尽在掌中。连结的脉络延展到了天慧之眼的视域外，这也意味着我无法轻剑攻击落于精神的绝技。不过旁听因疼痛而发出的惊叫也算别有一番意趣。我会尽可能温柔些，但痛还是逃不掉哦。我的王牌还没准备好呢。
会有些痛哦。在回溯梦中神历了如此漫长的时光，寻梦者居然还在挣扎。哼，有人替我背锅的好事，这就让我撞上了。再坚持一会儿，小 V 姐姐马上就来救你。独行者，火力全开，全知的羽翼将撕裂天阙。哼，星坠于此，愿你安眠，一切尽在掌中。哇，嘿，恕我告辞，障碍消除，星坠于此。愚拙，他为什么就是不肯追随我的路？控制欲还真强啊！你这样的孩子最不招人喜欢了。星坠于此，愿你安眠，一切既然是最后，稍微用力一点也没关系吧。我告辞。不是挣扎，寻梦者一直在吸收我统御的回溯梦。啊！寸丝半丝，无补于事。你救不了自己，更不可能解放希纳迪亚。既然希纳迪亚已经逃离，雷耶拉为什么还会说出这种话？还有一点也很奇怪，如果我的攻击是雷耶拉痛苦的根因，那么在我停止攻击时，雷耶拉也该对此有所反应。可他却反而指出了寻梦者一直在吸收回溯梦的作为，仿佛我对连结的攻击根本没有导向雷耶拉，那我的攻击又导向了何处？这不是远在天边，近在眼前吗？请问，希娜小姐是否对于我叙旧一事深感苦恼？苦恼到需要你如此迫切地将自己的第二次生命拨入死亡的倒计时？在发现我是个骗子之后，丽塔小姐也没有用那双眼睛看我呢。直接窥看谜底是世上最败兴的事，给予连结最后一击亦是如此。既然连结已因我先前的攻击走向崩溃，我又何必再为加速你的死亡做出更多努力？所以，在希娜小姐再也说不出一句话前，不如接续之前的话题，和我叙叙旧如何？我看，就从我面前的你究竟是谁开始聊起吧。我是希娜迪亚，也是肉身已陨，被雷耶拉强行挽留于地封的魂灵。借由小色拉的能力，我得知了寻梦者在我的回溯梦中窥见的一切，还有寻梦之旅发生的种种。真相诚然残酷无比，却也让我对自己能做到的事有了更透彻的了解。为了夺得一线生机，大家将所有精力放在了取胜之上。可作为神明，我必须考虑得更远，提前做好失败的准备，亦在其中。而正所谓经验决定能力的下限，认知决定能力的上限。既然地封是魂灵仍能得以存在的平一，那便也意味着，只要在地封的范围内，我就可以做到魂灵能够做到的一切。比如让渡自身的光芒，使地封成为新的光源，以此照引元首。
可要实现这番操作，需要你离西医漫长时间重聚的身体，这并非易事。但小萨拉还是做到了。在寻梦者进入龙的巢穴前，他逆转了结合的力量，为我创造了离西自身存在的一系。这一系随着回溯梦对我的拉扯越变越大，而寻梦者不断吸收回溯梦的作为，又为我创造了足够抽身的通路。二者既是我得以侥幸逃脱的原因，至于仍在回溯梦中的希纳迪亚，则是我为了避免蕾耶拉生遗留下的重光的遗术。看来我面前的希娜小姐也是同样的存在。是啊，比起无所不在，自然还是以希纳迪亚一直以来的模样现身更易取信。无所不在，这里既是地风，也是余晖返照的世界。我的记忆、情感，乃至构成我的一切，都将因我让渡光芒的行动暴露在外。因此，不论赶来的元首是谁，我都能找到合适的方式，引导其在没有察觉的情况下，斩断我与地风的连结，从根本上抹除献祭的目的。你自己无法做到这一点吗？让渡光芒本就欲有此意，而他能做到什么，维塔小姐也看到了。在元首的帮助下，寻梦者与希纳迪亚重获了自由。既然此事不能假手于人，那么无论如何，我都希望用谎言将斩断连结装饰成百利而无一害的契机，而非一桩会带来负罪感的恶行。可惜我不知道我的元首还有一双如此特别的眼睛，和一颗不会因为了结神明性命而产生丝毫波澜的心。希娜小姐，在我看来，熄灭你最后的光芒本就是百利而无一害，你大可把这些天真的小心思留给自己。但我理应先向已经察觉真相的你郑重的道歉，丽塔小姐。对，错。这句话更适合成为希娜小姐人生中的最后一句话。现在说，不觉得太早了吗？越晚说，只会让维塔小姐更生气吧？谁生气了？没有吗？我能感觉到维塔小姐话语中压抑的怒意，它源自我对你那双眼睛的欺瞒与诱导，也源自我急于求死，竟然向你略去了告别。可末日倒计时留给我们的时间，终究还是太短了。我相信寻梦者可以依靠自己的力量脱困，可他无从知晓自己究竟需要耗费多少时间，也不知道洛星能否坚持到那个时刻。面对这样的困境，他会继续抓住手边的稻草挣扎，还是会为了确然的拯救之路向雷耶拉妥协？我也难下论断。我只知道，我必须快一点，再快一点。即便元首斩断寻梦者与蕾耶拉的连结，也只是解开了一时之困。保留它，反而可以为未来留下能够牵制蕾耶拉的缰绳。况且，就算我重新成为神明，也无法给予洛星迈步向前的可能性。一个借尸还魂的伪神，只能使洛星在无望的苟存中迎来注定的毁灭。所以我恳请维塔小姐尽快给予地风牵完我这具魂灵的连结，最后一击。现在就是输赢将分的瞬间。不是瞬间。从影的内侧返回时，我注意到了你们那能预言末日何时到来的神奇匣子，它显示的倒计时还剩3个小时。不过3个小时也并非重点，重点是它逆转为了正计时，正在向4个小时进发。出于好奇，我循着导致其变化的脉络一路溯源。你猜怎么着？若说你引导我斩断连结是在为未来争取另一种可能，那么寻梦者就是在通过吸收回溯梦，蓄积使这可能成为现实的力量。不过正如希娜小姐所说，寻梦者的视角相当局限，
所能接收的反馈更是近乎于无，他随时都有可能放弃。好在，就算那种事发生，我们也有3个小时。3个小时，放在某位代理人干劲十足的时候，终结10个世界炮的文明都绰绰有余。想必他也足够让一时弥留之际的你带我到处转转了。你这是什么意思？希娜小姐，在认真思考过现状后，我越发觉得自己务必要赶在一个星球消陨前，再好好看他最后一面了，哪怕只是游览他的第1座城市。维塔小姐，这种时候不适合开玩笑。你说，如果蕾耶拉知道我对你做了什么，会有怎样的反应？他会不会不顾一切地赶来，为了逆转你费尽心思促成的第2次死亡，做出更过分的事？我这是被威胁了吗？是诚挚的邀请，来自一位恶人。你，我明白了，维塔小姐。这些人是怎么回事？末日接连发生，地风人仍身处各个避难所，还没来得及恢复正常生活。出现在这里的人们，只是我记忆的具象，他们中的大部分，如今都已实现了自己许下的心愿。尽管彼时他们根本没有想过，自己有一天，也可以成为替自己实现愿望的神明。哦，既然来了，维塔小姐要不要也写写自己的心愿？前提是希娜小姐愿意帮我实现。你写吧，我愿意。这是许愿袋和笔，写愿望的时候记得写上自己的名字。哼。希娜小姐，我有一个问题。什么问题？结尾一定要加上“愿神明大人康健无忧”吗？那是大家，那不是必要的。为什么不是必要的？因为它不是某种规矩，只是大家在意我、关心我的体现。原来如此，那希娜小姐觉得我的愿望是什么？让我回答这个问题，就是维塔小姐想实现的愿望吗？我觉得可以是。那就冒犯了。我认为，维塔小姐根本没有愿望，或者说，你曾经的愿望实现的太过彻底，导致你往后碰到的所有事物，在那个愿望面前都显得十分黯然。后来，追逐骤然一闪的光芒成了你新的乐趣。你想知道，它能否爆发出比那个愿望还要耀眼的光芒？也不在乎它是否会在那一闪后就此熄灭。似乎有些道理，又似乎像是你在默默指控我非要在获破眉睫时冷眼旁观的恶劣行径。维塔小姐没有冷眼旁观，你只是在拖延时间。对了，我忽然很想把许愿袋系在那棵小树上。你说时间会不会让空白的许愿袋上多出些什么？等等，你要做什么？你看，那棵大树上已经系了这么多许愿袋，就算写上名字，要找出我的那一条也很困难。如果系在这里，绝对不会搞混。这是我和小蕾耶拉一起种下的树。如果维塔小姐想把许愿袋系在上面，必须要征得我和小蕾耶拉的同意。不瞒你说，我有7个可爱的弟弟妹妹，因此十分了解小孩子的心思。而要说服一个不愿意让我系上许愿袋的小孩子，我只需要说3句话。小薇姐姐是你最最喜欢的希娜迪亚新结交的朋友，
我知道一些你不知道的西纳迪亚的秘密。如果你想知道，就让我在你和他种的小树上系一条许愿带吧。菲塔小姐，我的意思是，我不同意。啊，成年人的占有欲真可怕呀！我突然想到，如果你的记忆会显化在地方各处，岂不是说我又能更加了解希娜小姐了？如果更深入的了解能促进我们之间的合作，那是再好不过了。唉，你幼稚。好，飘起来了。哇哦！我收回我刚刚的话，这确实该记。希娜小姐，希娜小姐，什么事？啊？你说什么？菲塔小姐有什么问题要问我吗？没什么，就是想喊一喊你的名字。开玩笑，我确实有问题要问。你说，如果我把这一幕拍下来，能不能战胜博土，夺得那一天的最佳纪念奖？这种问题要问地方的大家，我只有一票，决定不了什么。这可是你说的，那我问了，请问这位小朋友，你觉得？啊！菲塔，你不准对他说奇怪的话。哎，原来希娜小姐也有这样的一面。地方还真是个处处都藏着惊喜的好地方啊，你说对吗，希娜小姐？你瞧，这不又给我们碰上了。维塔小姐有什么话，不妨直说。我想说，无论哪一种可能，寻梦者都是那么的喜欢你。我还想说，希娜小姐也完完全全的乐在其中呢。当然，我最想说的还是希娜小姐说过的这一句：3个小时什么也决定不了，她只会决定你认为会被决定的事物。坦诚地说，维塔小姐是我最不擅长应付的一类人，我跟不上你跳脱的思维，摸不准你到底在想什么，就连自己的情绪和行动都很容易受你影响。你就像追逐游戏里的猎人，总是会在猎物毫无防备的时候丢出你的道具，旁观他们因道具乱作一团的窘相。我猜希娜小姐接下来要说但是每当猎物们冷静下来，就会立刻意识到，那位猎人丢出的道具不过是一根随处可见的小树枝，因为维塔小姐根本不是猎人，你只是一阵穿过了林中空地的风。看来希娜小姐冷静下来了。我只是被这阵风裹挟了脚步而已。别这么生分嘛，再带我逛逛呗。走这边。那赫拉还救下了小磊爷了。这的确是绝不能错过的景致。是维塔小姐请我带你参观洛星的第一座城市，那我自会优先选择能见到想见之人的路。即便这些数据生命能幸运地活到最后，他们也不会知道你刚刚所做的一切。维塔小姐是想与我讨论何谓意义吗？不，我想和你分享一个故事。旅人曾经造访过一座名为白之城的城市，凭借大方的性格、热情的举止，旅人很快收获了市民的喜爱，人人都忘不了她美丽的脸庞
动听的话语，他走到哪里，哪里就有欢笑。可旅人毕竟是旅人，他会一直走下去，喜爱他的人们却不会。后来，旅人从一位少女口中得知，白之城中曾有一位老人，他一生中最后的遗憾，竟然是一桩与旅人相关，而旅人全无印象的事。老人遗憾自己未能在生前告诉旅人，他带来的花茶很好喝，希望下次能多烧一些。你觉得，在听说了这样的时候，旅人会做什么？我希望旅人可以带着花茶去老人的墓前，但他多半连花都没摘吧。希娜小姐这样说，可真伤旅人的心呢。一颗不会因为了结神明性命而产生丝毫波澜的心，会被这句话伤害吗？诚然，旅人对白之城没有太多怀恋，对品茶更是丝毫不感兴趣。当初所为仅仅是为了积攒人情，好在需要时图些便利。因为得知了此事，他决定试着品一次老人口中很好喝的花茶。可惜在饮下花茶后，他只是再度确认了他对茶不感兴趣的事实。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他给予旅人的意义也仅止于此。可我觉得它的意义早已在旅人不知道的地方萌发。首先是听得老人遗憾的少女，她记住了这件事，不负老人所托，将它原原本本地告诉了旅人。而旅人呢，他嘴上不论意义，却笑着和我分享了他所经历的故事。我猜他还没把这个故事说倦，等什么时候来了兴致，也会对下一个人说起。说不定此刻发生的故事也在有待旅人分享的故事之列。值不值得分享，还要看希娜小姐愿意为了充实这篇故事，让我深入了解到什么程度。我知道，在养育小蕾耶拉的过程中，希娜小姐收获了给予的幸福，也在不断疗愈、重建自己的过往。你将它放在爱的中心，任它占据你生命中最为特殊的位置，甚至可以不加掩饰地向他人表达你对他的珍视。所以，对你最重要的人，你的小蕾耶拉在未来发生的变化，你不想说点什么吗？希娜迪亚，你觉得我长大之后会成为什么样的人呢？怎么突然问这个问题？因为我不想。总之快回答啦！而且，希娜迪亚最好要想象的详细一点，比如要不要比你高，要不要比你强壮，要不要继续戴眼镜、编辫子之类的。我的小蕾耶拉，这可不能归于想象的范畴，都算定制了。如果真能定制，反而是好事呢。我毕竟是影，能为影复形的，永远是光所照射的事物。最初，我是洛星的影子，在希娜迪亚来到洛星之后，我成了希娜迪亚的影子，而现在，我生活在地峰。虽然大家对我很好，我也很喜欢大家，可每一个人都是那么的不同。如果作为地峰神明的希娜迪亚心中有明确的形象，我的变化或许也会少点意外。意外是黑色吗？可白色也未必是所有人都喜欢的颜色呀。我的小蕾耶拉，黑色还是白色并不重要，无论发生了怎样的变化，我们都要笑迎惊喜，面对意外。重要的是，希娜迪亚会接纳蕾耶拉的所有颜色。重要的是，总有一天，
你会因为充分摄入这个不完美的世界，成为独一无二的自己。看来这个问题有点尖锐啊。是啊，不过它也正是我不能逃避的理由。维塔小姐，就如你在问出这个问题时心中怀抱的答案一样，即便做足了心理准备，在亲眼见到雷耶拉之后，我也没能保持冷静。因为你从未想到雷耶拉有一天会变成那样。任何人的想象都会有自己的倾向性，我也不例外。不过，就算是那样，也是未来可能的一种模样。说不定我曾梦到的，和那孩子十分相似的雷耶拉，就是这份可能的预兆。他始终压抑着自我，唯独在梦醒的时刻，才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向我诉说了自己真正的心情。谁叫真正历史上的纳赫拉和利托斯特都死了吗？至于瑟拉佩姆，就算蕾耶拉敢说，他敢回应吗？只怕还没说几句，就会被蕾耶拉散发的重力撕裂了。无处疏解孤独，诚然是他变化的原因之一。但在和他的对谈里，我还感觉到了远比孤独更深重的执念。他既是否定了现在的失望，也是抗拒着未来的恐惧。以我只身打造的锚，除了消解侵蚀，原本也蕴含着未来的人们能够任意视为的力量。可蕾耶拉却因为这样的执念，剥夺了人们的可能，只为回到自己怀恋的过去。这与我对洛星的寄望背道而驰，更是我绝对无法认同的观念。但对洛星而言，由我或他证明彼此的观念孰对孰错没有意义。将我们仍然爱着的星球从系统中解放，由他自己决定未来，才是我们最应该做的事。你好像又在暗示我尽快做些什么了。是啊，既然维特小姐知道，不妨加快脚步，继续你的地风游览之旅吧。叮嘱完家人，接下来又要叮嘱你的子民了。大家已经不需要我的叮嘱了，是我还想再看看大家。这是在争什么呢？算了，反正你们最后也会和好。泽罗，往后的神幽乡进度同步与赛琳心情检查日，就要麻烦你代替我去了。赛琳，泽罗是个好孩子，你也可以多依靠他一点。我来替你们的神明大人翻译一下，他的意思是，你们两个赶快给我交往啊！你跟我待在一起，就要做好急也急不完的准备。可惜西奥多不能说话，要不然我真想让他说说那个。说什么？啊，我凝蒂您柔情的眼，啊，我歌颂您赤诚的心，啊，我追寻您修而遁走的迹。在末日倒计时所剩无几的时刻，连堂堂也不免感到了恐慌。可你还是在努力维持秩序，只因那个要当好代理神明的代理发言人的约定。反观被你如此信任的希娜姐姐，她到最后也没能为你真正做些什么。无论是父母的事，还是真实历史中的事，醒来的时候，你一定很害怕吧？因为你所面对的是全然陌生的世界和一无所有的自己。虽然那个你不在此处，此处的你也无法听见，但我仍想告诉你，由于没有辜负任何人的信任，他做到了他所能做到的一切。不仅如此，他还教出了一个和他一样好的孩子。
你把寻梦者交给你的寻玉手记转交给他保管了？一束光可握不住这样珍贵的东西，交给小色拉是最好的选择。不过，这些从书上泛出的光芒又是……既然希娜姐姐能够听到这段话，也就代表着这是我们能见的最后一面。小色拉，故事要如何结局，是开始写故事到现在最让我苦恼的问题。虽然不好意思，但我在写故事时，总会想象一个将要阅读到故事的人。这个人也许心思细腻，也许开朗大方，也许有点疲惫，也许同样在苦恼着什么。他会期待怎样的结局？我要写的结局又能不能让他满意？每次想到这些，我都有点害怕。如果可以，我真希望时间能停在这里，这样故事就永远都不会迎来结局。可那样的故事应该也会留下一份比恐惧更重的遗憾吧。现在我就要写到希娜姐姐故事的结局了，而她最终会被所有地方人看到。虽然还是很害怕，但我知道在成为写故事的人之前，我首先是故事中的第一个角色。不管别人会怎么想，我所渴望的结局至少不会辜负那个生活在故事中的自己。所以我要给我在这篇故事里最喜欢的角色，最喜欢的希娜姐姐一个机会，一个自己决定结局的机会。我会将希娜姐姐写下的结局全数记录在寻梦者姐姐的手记里。我说，在别人的笔记本上乱写东西可不是什么好习惯哦。如果寻玉手记的上一个名字就是拓行手记呢？啊，在大梦织就的那天，现实成了梦境的材料。在简植入的规则之下，如果有两项矛盾的存在，大梦会尝试自圆其说，而拓行手记也因记录着大梦所容纳不下的内容，变成了一本空白的笔记本。如果把人类所有的梦都集中在一起，你就会得到一个巨人。他的身形有如一颗星球，他被沙漠中的智者叫做阿丹鲁阿尼，用你习惯的语言来说，也就是精神的亚当。在我的视角下，所谓大梦不过是一个大世界炮更加文雅的说法。你所做的究其根本是带着你的伙伴们从本征世界的维度跃迁到了另一个维度，以未来需要应对量子之海的侵蚀为代价，逃离了无尽的肆虐。顺带一提，在我的母星它叫深渊，地球人嘛喜欢叫它崩坏。对于我做的一切，维塔小姐一点也不惊讶呢。如果你知道我那位家长做了什么，又让我做了什么，就不会有这样的疑问了。但我猜，当你带着蕾耶拉回到营地，向你的同伴讲述发生了什么时，他们一定十分特别的惊讶，而你也一定心怀愧疚，直到今天。因为那一天发生的事，成为了你们所有人至死都会向洛星人保守的秘密。你甚至在对所讲述的故事里，也进行了大量修饰。洛星人根本没有生活在洛星上。对小游云这样无比向往世界的人来说，
这实在太过残酷。从事有益于保存人类的事，可算不上残酷。真正残酷的事，你早就经历过。就是因为经历过，我才希望他们不必经历。那么，你所承受的，来自数据之海的侵蚀，只是大梦之救带来的残酷中最微不足道的代价。关于这件事，你有和任何人说过吗？哎呀，这里风景真是不错。既然你的记忆这么喜欢出现在我面前，不情景复现一下，可真是太不尊重了。你又要做什么？终于结束今天的工作了。为了犒劳如此努力的自己，晚上就奖励自己，狠狠吸收小蕾耶拉能量吧。原来你也……维塔小姐，这没什么好看的，我们走吧。正有此意。哦，是有趣的组合。利托斯特好不容易回来一趟，娜娜也好不容易被我拽出了家门。这么久没见，他们都不想对对方说些什么吗？我要想个能够让他们产生共鸣的话题。哦，有了，就说那个吧。利托斯特，你给小蕾耶拉留下的难题，他解出来了。娜娜也看见那孩子捧着草稿纸蹦跳的模样了，对吧？对，不仅如此，我还看到小蕾耶拉为这份题目愁到3天没睡好的模样了。这个就不用特意提了吧？公主，希纳迪亚像蕾耶拉这么大的时候，可以为一份解不出来的题目愁到1个星期都不敢出去玩。我多出来的4天，到底有什么值得你骄傲的？你的记忆怎么尽是些琐碎的东西？可生活本来也没有那么多大事需要每天都发生啊。这一次，终于看到我最想看的了。他也在这里。晚上好呀，寻梦者。虽然这会儿已经可以说晚安了，你这是刚刚才结束今天的训练吗？是啊，刚结束，想来这里散散心。希娜怎么还没休息？在计划不如变化快的当下，我需要多想想未来的事。不过，你为什么偏偏会选择来这里散心？图书馆离中央公园更近吧？我只是觉得，如果在这里散心，说不定有机会碰到希娜。你呢？你都把我的答案换了个称呼提前说出来了，还要我说什么？看来下次见面，我们最好换一句话来打招呼，比如……真巧，我们竟然在今天的夜晚相遇了。是啊，真巧。仔细想想，你来地风也有一段时间了呢。不过我们深入交流的时间，好像只占据了其中非常小的一部分。
虽然只是非常小的一部分，但我已经很满足了。我并不满足。对于你，我拥有的只有一场梦，往后的所有，全都以这场梦为起点，在地峰一点点累积。正如你所说，那只是非常小的一部分。后天，就是娜赫拉在绑架信中约定的日子。如果我没能阻止他，那这小小的一部分，也将随末日到来而告解。那就抛掉不安和焦虑，试着在这个只属于你我的夜晚里，多留下些什么吧。比如，你所不知道的我，还有我所不知道的你。我的确在回溯梦中看到了一些有关希娜的事，只是觉得不适合在那个场合说，才一直瞒到现在。希娜毫无疑问是我见过最贪玩也是最具好奇心的人。这就是你觉得不适合说的事？是啊，谁叫她是一个不太神明却很希娜的评价呢？我想如果给希娜10天假期，你绝对会把自己向往的事情全都体验个遍。就算玩到筋疲力尽，只能在第11天以相当疲累的状态重返工作也没关系。活在当下，不论命运究竟会在第2天带来什么，这就是你。但这句话也可以进行另一种解读，如果不知道命运会在第2天带来什么，那就把每一天都当成最后一天生活。希娜，有些问题不用问，我也清楚你的答案，可我唯独不知道，即便只和你相处了这么短的时间，即便根本没有被你抚养长大的记忆，即便只有这副外表，我也能够作为未来的蕾耶拉，为你带来些许慰藉吗？何止慰藉，你为我带来的是希望。在你生活的时代，深空定锚已被称作末日之锚。这个名字本身就意味着洛星遭受了末日般的危机。我不知道你是通过什么样的方式回到了过去，但我想那一定是一段无比漫长也十分艰险的旅途。它放大了我们之间的距离，却让我能够以一种前所未有的视角观察你。这种感觉很陌生，也很奇妙，就像躺在草叶里仰望天空，或是在浮云间俯瞰大地。每一次眨眼，风都会带给我惊喜。你比我想象的高，也比我想象的漂亮。你没有以前黏我，还摘下了眼镜，开始叫我希娜，而不是希娜迪亚。虽然变了很多，可你还是像以前一样善良、勇敢。而你让我觉得可爱的地方，又因为你的成长，变得更加可爱了。希娜，你看，我说对了吧？小蕾耶拉第2喜欢的大人。我这是把娜赫拉和利托斯特的排名挤下去了吗？是小蕾耶拉亲口跟我说的。要是你不信，等把她接回家就自己去问吧。万一问出的结果是第1怎么办？那我就离家出走。如果希娜离家出走，我也一起好了。我都没说去哪，你就要傻傻的跟着我吗？万一我把你骗到奇怪的地方怎么办？希娜会去的地方，一定是未来。那里是我的家，作为客人，你能把我骗到哪里去？等待我的，无非是一场精彩的冒险。
你怎么每一次都能把我的答案提前说出来呢？原来你早就完成了和寻梦者的告别。不过，有些答案即便存在，不到亲口说出的那一刻，都未必能褪去谎言的皮囊。所以，他没有问的问题，我还是要问。希娜迪亚，你遗憾吗？恐怕比你能想到的还要遗憾100倍。那就是地风游览之旅的最后一站。从另一种角度说，也是第0站。我以为你至少会带我回家做客。我是要出远门的人，万一一推开家门就被定格的记忆淹没，以至于动弹不得，要怎么办？希娜小姐，你总是会让我想起一个男孩。你们是完全不同的人，却在面对崩坏时做出了同一个选择，最为糟糕的选择。如果取得胜利的是他，在他死后，地球的命运或许也将落入与洛星无异的末路。但那终究是另一篇页上的故事了。那个男孩为什么输了？因为他是上一个时代的人，因为他还在的世界不会拥有真正的未来，而这正是你自愿赴死的理由。即便不用那双眼睛，维塔小姐也能看穿人心。谁叫我和侦探打过交道呢？对了，维塔小姐，我能不能问你最后一个问题？面对将死之人，我从不吝啬我的真诚。你真的有7个可爱的弟弟妹妹吗？我看起来就这么不像一个当过姐姐的人？就是因为太像，但我的理智又实在不愿意相信，所以才要再次确认。不然，我的遗憾可能还会再多那么一点点。所谓神明，果然很有趣呢。再见了，维塔小姐。还有，谢谢。玫瑰是一种讲究礼节的花，死时依然鲜活，枝头弯曲，入行屈膝里。作为神明的送葬人，也许我该带一只来的。我所跨越的时间，已经模糊了上次来到这里的记忆。在那片朦胧之中，唯有彼时怀揣的信念，仍在熠熠闪光。希望是等不来的，它只能被创造。经由如我一般不完美的人类之手，它将成为工具、武器，乃至我们自身。在它的光芒下，虚妄与真实将彻底失去原本不可破除的界限。我于终点见证，仅仅是因为我看到了时间。我与起点作别，仅仅是因为当然，那不是我，但是那不是我吗？